看看。新应用界面，开始。我用挨个设，下步。保存应用，你这点出来就那个有什么用？返回。对。加回这张片啊。这是。这是。放大。调。镜头放回去。选择模式。不用管它先。照明灯关掉了。开始拿镜头，放大，再放大，好，调，换镜头回去，选贴装模式，启动。不用管。拿镜头出来。返回对位。对好吗？镜头放回去。点。开照明灯。